那这一节的内容呢，我们讨论到的有是有关于公民力量来促成的空气盒子。那我先请我们今天的来宾世豪，可以大概跟我们说明一下什么是空气盒子。好，空气盒子呢，主要指的是大概就是像手上这本书这样大小，或者是跟大家一般民众家里的，例如说机上盒或者是网络路由器差不多大小的一个设备。那它里面其实搭载了很多的感测器。那这些感测器是针对，例如说我们所熟知的 PM2.5 或者是某一些化学物质，例如说二氧化硫、二氧化氮，这些一般会被归类为污染物的物质。那有这些感测器之后呢，我们就可以透过读数知道当地那个空间当下的空气品质是怎样的一个状况。那各种污染物到底数值是多少，量有多少，我们也都可以透过这个盒子得知。有了空气盒子了以后，一般的人也可以借由空气盒子出来的数据跟内容来解读说现在的空气污染的状况，是这样吗？对，就是有别于以往，就是只有环保署，就是公家单位来进行监测站的部署或者是资讯的公布。那空气盒子让一般民众他自己也可以去做一些简易的监测，那也同时可以公布出来这些数据，让不同地方人可以彼此得知不同地方的空气品质状况到底是如何。那空气盒子一开始其实是从中研院的陈林智老师发起的，那这个脉络可不可以请世豪大概说一下？那这个计划其实一开始是资讯所陈林智老师跟中研院的环境变迁中心有一个共同的合作计划，是关于调查一氧化碳空气品质的调查。所以那个时候一开始只是针对一氧化碳，也不是针对我们目前所熟知的 PM2.5 或者是其他的污染物。但是在过程当中算是有一个起头之后，后来陈林智老师他自己因为自身他那个时候2岁的小孩有一些气喘的问题，他后来自己就想到说，如果把这样子的一个方式他可以挪用在别的地方，那是不是可以得到一些更有用的结果。那也促使他开始去投入去制作一些更小的那不同去测不同物质的一些感测器，那也是后来就成了我们现在所知道的这个空气盒子。我看到书中哦，当中有提到本来的规模没有那么大，数量没有那么多，因为空气盒子它需要布点在台湾各地嘛，所以如果只有少数的人使用，它所出来的成效可能就没有那么大。所以它之后是有其他的人加入，所以让它的效益扩大了吗？对，因为林智老师他那个时候一开始是动用他自己实验团队的力量来进行这个空气盒子的设计，但其实一个实验室的人可能大概就是 maybe 10个人左右，那加上亲朋好友，他再怎样他也没办法超过100个人。那其实这样只有几十个，可能20-30个的点，光是一个台北市可能你都会觉得有点略显不足，他可能甚至连一个里你可能都塞不到2个空气盒子。那你对于空气盒子到底整体来说不同的地方空气品质是如何，你还是没办法有很好的认识。那一直到后来陈林智老师他是认识了有一个名叫 LAST 的社群。那 LAST 的社群他的创办人，核心的创办人之一是哈巴。那哈巴一开始他想要做的是把自己设计的一些，例如说感测器或监测器，是配合一个 maker 的精神，就是自己遇到一些问题，那自己设计出一个工具去进行解决的精神。那当这两个人遇到一起的时候，他们发现他们就有一个可以共同做的东西，就是针对空气的品质，针对空气污染，可以去设计一个工具，那去得到一些结果，来试着看能不能做一些改善。因为 LAST 这个社群它其实是一个非常公开的社群，所以任何你只要是有兴趣的民众，你其实都可以参与进来。那一来是它的门槛降低了，你今天只是一个普通人，但你希望了解这个东西，你一样可以加入这个社群。那按照它里面的一些教学，或者是参加它的工作坊，你就可以学会怎么去设计一个空气盒子，或怎么组建一个空气盒子。那你自己有了一个空气盒子之后呢，你就可以把这个系统连上线，那把你自己当地的这空气品质状况全部一起丢到网络上面，让跟大家一起共享。那也因此，所以它就从一个实验室团队可能顶多只能找到几十个人的规模，一鼓作气，它都扩充到了一个破千人的规模。我看到书中你有提到它的层级近期好像有更高，就是它跟台北智慧城市合作，那这个部分大概是怎么样的模式呢？那个时候主要是台北市政府有一个智慧城市的计划，那是希望可以配合物联网，
那当时台北市的资讯局其实就在想说，到底要用一个什么样的物品，什么样的一个物件来作为这个智慧城市的开端。而当时的资讯局局长他在得知了空气盒子之后呢，他就觉得这个好像是一个很适合智慧城市的一个计划，因为它确实是一种全新的科技物品，那也的确是有着物联网的概念，而对于市政来说，它的确也有在一定程度上为市政提供帮助的一个效果。因为当环保局它可以更完整或更详细的知道更多地区的空气品质状况，那对于他们来说，他们如果想要进行治理或进行管理，他们也都有更好的依据。感觉从个人研究的计划到拓展到民间的社群，甚至到地方政府的加入，那这个空气盒子感觉从一开始发展到现在都好像发展得很顺遂，还是其实它有遇到了一些争议跟一些挑战的问题呢？争议的部分其实是存在的，因为空气盒子它毕竟是一个相较之下比较粗糙的一个设备，它跟环保署来负责部件的可能动辄要几十万甚至是百万的大型测站，它当然是没办法去做一个比较，毕竟它的成本很明显就是不一样，那它的层级也是不一样。环保署的测站它是几乎是媲美专门的学术研究的层级，而空气盒子它其实你自己如果去进行组件的话，它成本可能不到10000块。那其实当然它会有它的缺点，那也有人觉得说，为什么我今天我的空气盒子得出来的数据结果跟离我最近环保署测站的结果不一样，到底是为什么？难道环保署它可能它的测站其实有问题吗？或者是这些数据其实不准确吗？到底是哪一边有问题？那其实是一直有在争议这个问题。那早期环保署其实对于这样的争议基本上的立场还是以环保署本身的测站作为优先，那当然有一些环保团体会质疑说，可是环保署的测站有些时候它可能会有税修的问题，它可能会有维修或者是技术层面上的问题，那所有时候都以环保署的为优先，这样对吗？或者是这样合适吗？是不是其实环保署也应该要对他们自己的监测方法要有一些反思？这样在文章的最后，我觉得还有提到一个，就是让相异者共存，因为大家的共同的目标都是希望台湾的空气可以改善，空气污染的议题可以更多人的关注，所以让这样不同的声音能够持续的发展，或许是一个好的正向的关系，就不要好像认为说一有问题啊，一有争议点出现好像就是不好的。你在书写这篇文章的时候，是不是某种程度也希望能够传达出这样的一个概念？对，因为当时在拜访陈林智老师的时候，他其实就有当时有提到说，他并不是为了想要去推翻或者是反驳环保署或者是反驳政府公家机关的某些资料或数据，他才去从事空气盒子的研发。他的最初的立场其实就是他想要了解一下现在我们所遭遇到的这个环境问题到底是怎么一回事，那我们先知道了更多之后，我们是不是下一步我们才有办法去更好的去解决这个问题。所以他有提到他其实并不希望空气盒子变成是在跟环保署的测站做一个争执的状况，他更倾向于是说，我这边有更多的一些资料，好像可以弥补你那个测站的不足，那你要不要参考一下？那有了这些更多的参考之后，有了更多的数据，那秉持一个科学精神，我们是不是应该就有办法得到一些更好的解法，更好的解方？大家在对这个空气污染的议题的时候呢，其实与其说是对立竞逐，倒不如说互相相辅相成。那我相信大家听了以后一定会有意犹未尽的地方，觉得有更多想知道了。那其实蛮多的内容都在我们这本书里面，就是日常生活的能源革命，现在在各大的书店都可以购买。那今天也谢谢诗豪。谢谢。